期间都会习惯团聚围炉，少不了大鱼大肉的。不过呢，台中有一名51岁的吴姓男子，春节连续好几天和亲朋好友大吃大喝，结果引发了心肌梗塞，还差点丢了性命。大过年开心围炉，火锅、大鱼大肉通通摆上桌，民众大口大口的吃，祭祀五脏庙。但是高盐高糖的食物还是少吃为妙。台中一名51岁的吴姓男子，春节连续几天大吃大喝，还因此差点吃掉了性命。他的血管就是放过五支的支架在心血管里面，所以他就突然间这样子过来就送到我们的急诊来，啊，急诊就心电图一做就知道说，哎，他有心肌梗塞，马上知道。那做完没有多久他就晕过去。医生也表示，该名吴姓病患本身就有心血管的问题，除夕当天回到台中老家就不断与亲友团圆围炉，一连六天都是高热量的美食。初五当天中午突然感到胸闷冒冷汗，到医院时突然停止心跳呼吸，院方赶紧 CPR 抢救。那一段时间他的那个循环是没有血流的，所以那个时候 CPR 做的心脏按摩做得好，病人的脑袋才是有循环。医院也表示，所幸当时医护人员机警，送治疗的过程中不断以 CPR 抢救，才让男子的脑部没有因此受到破坏。医生也呼吁民众，平常除了注意用餐习惯，如果发现有胸闷、气喘、恶心、晕眩、冒冷汗等症状，应该立即就医，以免错过治疗的黄金时间。联合报田兆伟台中报道。